一名男子平躺路边，半颗头还在一辆黑色休旅车下方，远景一靠近就闻到浓浓酒味，原来是喝醉倒在这，赶快把他叫醒。你在哪边？啊？你走得怎么样呢？连回答都含糊不清，甚至连自己怎么会在这里也不太清楚。我想问说是怎么样呢？16号晚上8点多，住在基隆市正滨路的一名住户出门时，突然看到前面那家的车下怎么躺了一个人，吓了一跳。但他反应很快，先去按门铃，叮咛千万不要开车。所以那时候我就叫人家注意一下，不要让他死，不要让他开车。然后就刚好警察来，就把警察叫下来。躺在那的是无姓男子，只是到底为什么要躺在路边睡觉？在警方挨家挨户的询问中得知，该男子当天是未婚妻，家中提亲，适逢喜事，多喝了几杯。因为他实在太醉了，没办法正确回答远景的问题，只好一家一家的问，才知道原来他准备要结婚，这天到未婚妻家提亲，殊不知喝太多，回家路上才走没几步就醉倒路边。远景赶快通知他的未婚妻和亲友带他回家，只是他这样躺在人家家车底，我们把他叫起来没事，如果今天他开了，这样下去大家都有，实在很危险，还好有被看见，不然车一开真的完蛋了。 TVBS 新闻刘新奎、周荣轩基隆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